放心。给我一把，给我一把！我要最新的吴家有你家那郎。这个啊，拿好啊。是这把，是这把。都有。是这把。都有。我要最新的吴家有你家那郎。嫁对郎。啊，这个是吧？听说这本书的男主特别有魅力，我就喜欢这样霸道的男人。谁可以这般对我，我闭着眼也愿意嫁。若你愿意嫁，这样的男人我也愿意嫁。你听到他们说的话了吗？难怪这些女子如此争抢。原来这简陋单薄的书里可以教授年轻男女如何爱人。既然如此，我们不妨买些回去，好生学习，说不定可以找到令奇葩心悦的办法。结果，哎，老板，这些全都包了。哦，好。给我一把。来，拿走了啊。哎，拿好啊，公子。好啊！大王可是找到方法了？我阅遍所有画本，发现这个方法最有效。先婚后爱，通知全宫上下，7日后和公主大婚。啊！公主，你醒了。嘿，我有一个天大的好消息要告诉你。是李雄回来了吗？奎木狼有没有重罚他？他在哪儿？现在都不是。大王要在7日之后迎娶您了，而且还说要给您一个盛大的婚礼。一定是我醒来的方式不对。公主，您怎么了？奎木狼没有要娶我，对不对？刚才一切都是梦，我现在才醒来，对不对？不是梦啊，都是真的。公主，您的梦想要成真了，您的梦想要成真了，成真了。奎木狼，我跟你拼了！公主，李雄，公主，哎呀，你没事啊？太好了，奎木狼没有对你怎么样吧？公主放心，我好得很。你确定奎木狼没有给你委屈？他昨天可是发了好大的脾气啊！我确定我没事儿。我听说昨天公主去奎木狼那里大闹了一场。我那不是着急吗？他说要处置你，我以为他真的要处置你，没想到他只是吓唬我罢了。那现在公主知道我没事儿，是不是就不生大王的气了？我才不！我现在非常生气，为什么呢？你知道吗？他说了7天之后说要娶我，我现在就要找他理论。哎，你说我们现在既然走不了，是不是还是顺着点他的意好啊？那我总不能嫁给他吧？不过，你说的也有道理啊。没想到他这么神通广大，居然知道我和你在那山洞里跟他硬碰硬，我总没有好处。那公主打算怎么做？兵来将挡吗？白姑姑给公主请安。你是哪个宫来的？公主，这个是专门负责教授宫人礼仪的白姑姑，很凶的。
白姑姑找我有何事啊？按照华寿宫廷的规矩，奴婢前来为准王妃做礼仪教习，为大婚做好万全准备。这奎木狼给我来真的！公主，那我先告辞了。不是，别走啊！站好，收腹，走。右手在前，左手在后，放于腹部。挺胸，收腹，抬头。注意表情。来，行礼。我除了父皇和母后，谁也不跪。行礼就好。继续。哎呀！不行了，姑姑，能不能休息一会儿啊？既然公主想歇一会儿，那我们就学点其他的。公主，公主以后一定要注意自己的仪态。公主，请用茶。饮茶时，右手执杯，左手负上，不可高于鼻梁。持杯。姑姑，你听说过欧罗巴吗？欧罗巴？我母后啊，特别喜欢欧罗巴的艺术，也教习过我一些关于欧罗巴的文化礼仪。姑姑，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要不然我们切磋切磋。白姑姑，求见大王。请吧。奴婢叩见大王。何事啊？奴婢从未见过如此行为举止不端的女子。姑姑何出此言？奴婢按照规矩教准王妃礼仪。为何不禀告本王？你就擅自做主自己去了？以后不用去了。奴婢正好也不想去了，这差事奴婢做不了了。大王还是另请高明吧。奴婢就此辞去掌事姑姑一职，求大王成全。既然白姑姑执意如此，那本王准了。谢大王成全。红袖，你这跳的真不错。是吗？公主，没想到您跳舞那么好，还那么热辣性感啊！对，就是这个词，奴婢都想学了。哦，那你想跳给谁看呢？我没有想跳给谁看，就是技多不压身嘛。成，改天我再多教你一些。真的？哎呀，公主，但是奴婢担心，万一白姑姑要是去跟大王告状怎么办呀？告得好啊！我就是要让奎木狼知道我如此顽劣不堪、不守规矩，好让他打消娶我的念头啊！这个奇葩，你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我不知道的？本王本来想来看看白姑姑有没有对她造成什么困扰，如此看来是多此一举了呀。大王，按照惯例，大婚前王妃确实是需要学习宫中规制的，全部免除。哎，可是话本子上说了，新月一人，便要
为其造乐，为其解忧，为其挡天下之难。我看是您看画本子看得有点走火入魔了。什么？没什么，请听大王安排。这画本子上还说，女子都心悦美丽昂贵的物品。这样，你去搜寻一些奇珍异宝，全部送到奇葩寝宫。画本子真费钱。属下这就去。大王，这2个宝贝也给奇葩送过去。大王，够了，已经很多了。外面还有您派人采买的各种珍宝呢。不知道奇葩到底喜欢什么东西啊？这样，你先把这些东西给奇葩送过去，然后再问问他还有什么喜欢的、想要的东西，让他尽管提。是。打听的怎么样？白姑姑有没有去告状？奎木狼是不是气死了？他是不是要取消大婚啦？哼，大王不但没有生气，还送了您一大堆礼物。啊！柳君大人，您可以进来了。公主，这是大王送给您的聘礼，全部都按照画兽族最高规格。黄金1万两，白银1万两，绫罗绸缎各1000匹，金银镯子各1对，翡翠花瓶，1000年灵芝，10000年人参，庄院12间，良田200亩，马匹60匹，金条桶4对，金盆子2个，银盆子。停，别念了，我是不会要的，我也不会嫁给奎木狼。他就算给我金山银山，我也不会嫁。哦，我明白了，我这就去禀告大王，公主想要金山银山。哎，你回来！这么多东西，哎呦，对他的真好，还呈现什么？哇，大王也太宠准王妃了吧！我也觉得，大王对公主可真好，简直是有求必应。刚才就公主说想要什么金山银山，大王立刻就派人去打造了。哇，金山银山啊！哎，真的是金山银山！妖媚惑主，红颜祸水，大王竟然被一个外来女子迷得五迷三道的。蝴蝶，你是不是妒忌准王妃啊？你胡说！我要去找大王死谏。公主，金山银山给您打造好了。哎呀，我要见奎木狼。啊？当真？他真在热情高涨地准备此事？是啊，上善局的人都在议论，准王妃对大王的用心，大家也对准王妃改观了不少。看来是本王多虑了，这画本子上说的没错。女子说不要，就是想要；说拒绝，就是想要更多。不过，听上善局的春儿说，公主做的菜肴，成色品味一般。奇葩，身为一国公主，
他肯亲自做汤羹，已实属不易，更何况什么成色一般，说不定味道极佳呢。大王今晚宴请后，可独留公主说话，到时候就可以抓紧时机。哎，不可。话本上说了，得一人心，须细水长流，以心动之感之，徐徐图之，不能急于一时。本王现在做的还远远不够，还需要更加努力才行。大王，属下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大王少看点话本子吧。我这就吩咐下面为今晚的晚膳做好万全的准备。大王告辞。等等，本王还有一件事情要吩咐你。诸位，你们今天吃到的每一道菜，都是公主亲自烹饪。公主啊，你也是着实辛苦了。这是我的荣幸，不辛苦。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的手艺。装腔作势。准王妃礼晨宴现在开始。谢准王妃。我就知道，这怎么吃得下去？好啊，这菜色泽动人，菜色统一，看来公主还真是有心了。大王，看看这些菜，多绿啊！这一桌家宴叫做十全大补宴，大家快尝尝吧。我听说华寿族有准王妃因为厨艺不佳而失去大婚资格的故事。我希望大家今天尝了我的厨艺之后，公平公正地说一句，千万不要徇私舞弊，耽误了大王啊！这太好吃了吧！公主，你真厉害！你有点出息行不行？这种卖相怎么可能好吃？蝴蝶，我知道你是一个最懂事的人，快别吃了！说句公道话，快大力的批评我！好吃！你怎么可以连做菜都这么好吃？气死我了！蝴蝶，大王、公主，你们莫怪他，我说的。这不可能啊！刘娟，你来尝尝这些菜到底好吃不好吃？好吃！你们华寿族怎么朝堂风气这么坏啊？连句说实话的人都没有。大王与公主还有些话要谈，臣等先行告退了。臣等告退。这些根本就不是我做的菜，奎木狼，你阴我！本王只是体恤你辛苦，让上善局帮了你一点忙而已。公主做的菜在这儿，本王正打算品尝一下。好，就知道大王心疼我，那大王赶紧用膳吧。好。
怎么样？好吃吗？话本上说了，得一人心，须细水长流，以心动之、感之、徐徐图之，不能急于一时。好吃。好。其实呢，我们大夏大婚还有自己的一个规矩，那就是大婚前，新娘给新郎做的每一道菜都要通通吃完。全部吃完？没错，不然就会视为男方没有诚意，这婚也就结不了。好啊，大夏的规矩果然新鲜。大王，请用膳吧。您的味觉还好吗？这菜非常好，公主做的菜果然好味道。公主，你要不要也来尝一尝？不用，这是我亲手为您做的菜。我希望不仅是大婚前，之后我的夫君也要每天吃到我亲手做的菜。您可愿意？我愿意。我明明做的很难吃，你为什么偏要勉强啊？我明明就不适合做你的妻子，你为什么就不放弃？奎木狼，你怎么了？你到底给我吃了什么？我做的菜太补了。你没事吧？奎木狼，奎木狼，奎木狼，喂，你干什么？奎木狼，你清醒一点！奎木狼，你干什么？快走！公主，你回来啦！慢点，公主，听说您做的饭菜大王特别喜欢，都舍不得将您做的饭菜分给群臣，都留着给自己品尝了。大王对公主的爱真是又霸道又浪漫，大王喜欢吗？还吃菜呢，他分明就是想吃我。大王从来不吃荤的呀。公主，您怎么了？红袖，我今日给你的方子，你是按照上面去开的吗？是啊，我是按照公主写的方子去买的。大王，大王，你这是怎么了？这怎么出这么多虚汗啊？大王昨夜和公主在殿中，今日就变成这副模样，难道是取得灵珠了？要不要我给你请太医啊？您没事吧，大王？大王，属下撤了。
昨天的菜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啊？难道是奎木狼他故意想？禀公主，太医院院使求见。快进来！不必多礼，我找你有急事。我昨天给大王做了一个药膳，可他好像并不太喜欢，所以我把你叫来帮我看看，还有什么地方需要调整的。昨晚的药膳，大王吃了吗？吃了点，但又没太吃。幸好。什么意思啊？下官久未与大王请脉，竟不知大王有这方面的需要。公主以金戈入膳，这用药未免太大胆生猛了些。下官恐怕大王和公主都吃不消啊。什么金戈啊？你说人话。公主怎会不知？宫闱福音，金戈啊。宫闱福音？难道是？不可能啊！我只是随便乱抓的。公主太谦虚了，下官亲眼所见，公主妙手回春，救了宫女春儿。下官对公主的医术甚是拜服，这小小的金戈自然不在话下，只是这用药生猛了些。大王青春正盛，用这个难免有点激进，不如下官换些温和些的。不用了，你可以退下了。感谢哥哥一直以来对我的喜欢，爱你哦。淘淘，这是我去大东国出差的时候专门给你买的松树林七夕限定小猪皮礼盒。可是哥哥，这个牌子的口汁啊，在嘴巴上会干干的。没关系，我还有。这是今年吕家最新款的限量包包，整个大夏国只发售3款。是吗？可是哥哥呀，不瞒你说，已经有其他的哥哥送给我了呢。没问题，我还有一个骑士珍宝，就算你搜遍整个皇宫都找不出第2件来。你等着，等着。看，淘淘。可算拿出来，满意不满意呀？非常满意。满意就好，满意就好。大公主，姊妹，公主饶命，我再也不敢了。这价值连城的夜光杯，是你搜刮了多少民脂民膏换来？你身为一方官员，竟敢如此迫害百姓！我知道错了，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机会？好，外面的百姓都是受你胁迫而来，就让他们好好看看你这个大夏守贪的下场。姊妹，押过来，走。这不是奇葩大公主和王大人吗？这谁呀？各位父老乡亲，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卷轴，记录了这位王大人为官以来从百姓们身上搜刮出来的所有财物，其贪之足可谓罄竹难书。现在这些东西已被核实，随后我将差人把他们都物归原主。这该死的王太守，霸占了我家的良田呐！谢谢大公主，这下呀，我全家老小可就有救了。我家祖传的宝贝终于可以拿回来了，感谢大公主！姊妹，将他交给我伯父处置，务必严惩，以儆效尤。是，公主饶命！原来水蜜桃就是大公主啊！大公主敢把水蜜桃给外公抢回来！
我介绍一下，我是大夏国的长公主，我的母后就是大名鼎鼎的张鹏鹏，父皇当然就是齐胜啦。父亲母亲非常恩爱，我也是他们2人唯一的女儿，取名奇葩。父皇登基以来，殚精竭虑，将大夏治理得井井有条。臣等叩见皇上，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但父亲因为忙于朝政，鲜有时间陪伴母亲，因此，在大夏国泰民安之际，父皇决定将皇位禅让给国父赵王，他自己则去陪伴受邀到西方传播我们大夏文化的母亲，共度2人世界。父亲，你真的要跟母亲去欧罗巴旅行啊？对啊，我们的小啪啪已经长大了，我跟你母亲也该去享受我们的2人世界了。那我呢？我们很快就会回来的，你也会遇到自己那个命定之人的。Follow your heart。从心，这样就行了吗？这个呀，它该出现的时候，自然会出现的。我这身体越发虚弱，恐怕支撑不了多久，必须尽快召回灵珠。唯一的线索只有那个女子了。健美、饱满、有生命力，简直就是艺术！不愧是我母后的审美，简直不同凡响。奇葩姑姑，我们的黄奶奶来看你了。小啪啪，小啪啪，你这是在干嘛呀？锻炼身体。这个人长相好奇怪。伯父、绿叶、新平，你们怎么来了呀？我让你去我宫里，咱们商量一下挑选驸马的事情。我等啊等啊等啊等，你就是不来。这不，我就跟圣上亲自过来了。小啪啪，你也不小了，怎么就不知道着急呢？自从娘娘和先皇外出云游之后，你的婚事就成了我和圣上最大的心病了。你想想，我们大夏的哪个姑娘不是过了及笄之年就成家的？你这倒好，成了大夏年龄最大的剩女了。我跟你说，我今天必须给你选个驸马。不愧是亲孙女，学的可真像。兴平学的真的很像。我是说，你绿姨说的很对呀。你看看，新平都知道的道理，你怎么就不明白呢？你马上就20岁了，20岁，20岁了。我20岁的时候，我孩子都3岁了。你难道不羡慕我和你绿姨的感情吗？
我哪敢跟伯父还有绿姨的感情比嘛？啊，好了，绿姨，你别着急嘛。既然来了，那就一起欣赏一下母后从欧罗巴给我寄过来的生辰礼物。娘娘给你寄这个礼物是什么意思？你不明白？啊，不明白。说明你屋里缺男人。啊，这，绿姨，你是不是想多了？不可能，我跟了娘娘那么久，她想什么我心里最清楚了。好了，今天我们俩好好看一看我为你挑选的人类高质量男性。进来吧。这是宰相家公子枸杞，才艺出众，人称快板小王子。王将军的公子王飞虎，身强力壮，保护公主绰绰有余。副将阿来，年20又5，一表人才，又有一技之长，在众多人选中啊，可谓一骑绝尘。停！怎么又来了？哎呀，绿姨，你说这么多都给我搞糊涂了。要不你就选一个你最喜欢的。哎呀，他们都好优秀，那我上前看看。小帕帕，哎，小帕，人呢？姑姑跑了。哎呀，你怎么不知道拦着？我们还是先回去吧，小绿丽。啊，不行，啊，小帕帕的终身大事没有解决，我是不可能安心的。今天我就要让他成亲。大王5年来总是穿越结界来到大夏，就是为了找到丢失的灵珠。但是大王如今的身体已经经不起折腾，不如这次属下就留在此地，伪装成大夏子民，帮大王慢慢寻找，如何？不可，一来你没有见过那女子容貌，二来大夏至少皇宫还没有掌握，皇宫戒备森严，我亲自去稳妥一些。何况你也感应不到灵珠的存在。但是属下怕频繁地打开结界，化兽族的存在会被外界发现。这是本王会格外小心的，你就不要担心了。是。姊妹，玉马司新来了几匹西域战马，陪我去帮伯父好好挑选挑选。马英雄，哎，公主，姊妹。这匹马还不错啊！这就是准备用在军队的宝马，今日刚到。让我试试。公主小心！保护公主！
这是灵珠的力量。我终于找到你了，大王。这是，就是他，灵珠就在他体内，带他回去。太好了！哎，大王，一定是刚刚使用了法力，您现在的身体根本经不起力啊！公主，大王，今天我们先走吧。既然已经遇到这个女子，我们回头从长计议也不迟。玉，公主，公主，你没事吧？公主，公主，你没事吧？马呢？末将来的时候，马就不见了。奇怪，我刚从马上摔下来，怎么一点伤都没有？末将害公主受惊了，末将这就以身报国。哎呀，别谢了，赶紧走吧。哦。跳。刚刚那人称她为公主，大王，下次我们做好准备，一定可以将这位大夏的公主带回华寿。哎，大王，你的手。